我也曾经设想过，如果哪一天你跟男生告白，还可以得到幸福，我也会欣然接受的。可是这样不会太自私吗？我跟你爸结婚的时候，你被你外公外婆念过啊。况且，你一直都投入在工作里面，好不容易可以遇到对的人，是时候好好的自私一下下。嗯。记住，重点不是性别，而是你如何好好的去爱一个人，好好的爱你自己。好，我爱你。